但我觉得他应该有啦。他刚才那应该有偷跳跑术，我觉得不知道改多少而已。我们没办法100，他肯定啦，但是只是就感觉怪怪的。哇，走掉了。乃是。哇，失误了。我感觉这样摊一摊好像会那个会被扶起来。这一期框好强哦，好羡慕哦。那一区枪，因为窗几乎无解，很难解。两个窗户是联动的。好扯哦，主播要被修烂了。脱缰野马。我这边要放下来了，因为脱缰野马我挂不到他。哇！乃是好，可以挂了。这边他就不会有脱缰野马困扰了。嗨，我们跑去对面补血了。哦，好像还在修机耶，好像不是补血耶。还是
蛮辛苦的，他在地板上躺很久了。嗨。小有钩子啊，我记得，只是我怕脱缰野马会那个、就是落地的判定。哇，失误了。他们应该多排啦，有在挡。考完，坏习惯不踹板，但是不踹板比较好，虽然会被抬板，但是板子对来兔子来讲没什么差，所以不抬板会比较好一点。就是他们如果要翻板的话，我反而比较有更高的机会可以命中。丢到斧头，没有人，我要飞起来了。外之钩都在对面。先补斧，不先补斧再踹，再抬应该才是踹习惯。没有一个人飞，有乌鸦飞起来了。感觉爆发换大只会好些嘛，减少爆弹博弈。也许吧，我也不知道。但刚才那边大嘴也不影响啦，就是有没有大嘴这件事情不影响，就是不影响爆那个什么有没有挂到户外日钩这件事情是不影响的。修好快啊！还行啊，这场已经算打得很好了。那如果真的被修完了，那也就是杀手的极限，不是我太烂了。对，这场已经打得很好了。游戏结束。他也不破坏之后就修开了，可是刚那边，也是啦，确实，嗨，也是，
大马克曼，弟弟，要不然我们再开一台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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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噔，没有收到。真虽然是 Twitch，但是我没有看到他的那个频道，笑死。噔噔噔噔。噔噔噔。